国际新闻来关心，新加坡的总统已经宣布要解散国会，要启动2025年国会选举，日子是定伫5月初3。这嘛是新加坡的总理黄顺才伫去年接落来总理大位了后，头届要带领新加坡的执政党人民行动党来参与全国性的选战。有分析就认为讲，得票率外悬，嘛正做黄顺才支持度的指标。 面对美国总统川普的关税风暴，和全球的经济车破冰，虽然川普只对新加坡扣上加10%的基本关税，不过作为全球重要转运中心，高度外靠贸易的新加坡也带了单，将今年的经济成长率下修到可能是0。这场风暴拄到总理黄顺才对总统宋达曼的建议，已经伫15宣布解散国会，各将新的大选投票日定伫5月初3。 这将考验以经济为专长的黄顺才伊的领导能力。What the U.S. is doing now is not reform. It is rejecting the very system it created. If the tariffs were truly reciprocal, and if they were meant to target only those with trade surpluses, then the tariff for Singapore should be 0. But still, we are being subjected to the 10% tariff. 新加坡前总理李显龙伫2024年执政20年卸任了后，交接予迄当时是副总理兼财政部长的黄顺才，除了选出第一任总理李光耀所开启的家族王朝结束，52岁黄顺才率来担任新加坡独立国党的唯一执政党人民行动党的最高领导职位秘书长。这摆是伊接任了后头一摆领军投入全国大选，所以真受注意。 新加坡的执行党甲在野党继续伫街路甲选民互动拜票。根据专家分析，人民行动党伫即摆选举会当讲会当有期，也是会保持住1965年独立以来的同款优势。不过执政党得票率的悬低，也方认为是选民对黄顺才支持度的指标。为选民的结果来看，今年的选民人数比2020年增加超过10万人，选区也重新划分，为31个增加到33个，国会机关。 设处是为93个增加到97个。另外，也有政治学者认为，新加坡前一世代甲2世代的选民，更较希望国会有会当相信的反对势力。不过，在经济的无稳定状况之下，也有选民偏向避险，这点就对现任的执政党有利。公视新闻新闻部编译。